完刘慈电影原创，九舌 TV 又一档好节目突然消失，和陌生人说话。三个月前，第二季回归，水准依旧。今天，他已经更新的四期节目，通不见，怎么回事？官方解释是由于技术原因，暂时下架调整，会尽快恢复上线。但老实说，现在我们一听到技术原因四个字，心里是最没底的，因为别的原因还好说，而技术原因意味着不可言说。目前和陌生人说话第二季的豆瓣短评是清一色的五星，然而评分由于人数过少还显示不出来，还没来得及看就再也看不到了吗？在一切还没有定论的时候，就让我们来看看之前他究竟说了什么话。和陌生人说话第二季，这是一档难得不与流量明星水会名人挂钩的素人节目，两把椅子，两个人，一个说一个听，听的人是原凤凰卫视著名主持人陈小南，曾和蔡静、吕秋露薇并称为电视主持三女杰。所以在第一季时也说过，他的节目跟大多数就事论事的访谈类节目不同，他的节目主角都是人，陈小南擅长做人。13年前他主持的招牌节目《冷暖人生》在荧幕上留下了一个又一个陌生人的故事，和陌生人说话是他向有故事的芸芸众生进发的新尝试。第一季节目做成快儿戏的短访谈，画幅是适应手机的长条，长度15分钟，主角是一期一位的陌生人，因为屏幕小，他说话时表情动作都被看得一清二楚，形形色色，又因大力出奇迹走红的大力哥，也有你闻所未闻的职业，死刑捉人写遗书，还有很多普通人做了一些不普通的事，比如嗜酒的女人，比如把死去的妻子遗体动起来的丈夫，比如跟小偷较劲到底的反扒者。节目不刻意挖掘煽动，而是让主角用平静的叙述以人情动人。第二季画幅变宽，时长增加一倍，来的陌生人经历也更离奇。节目早期制作不到四分钟的预告，简直是影视编剧们的素材库，现实版找到你的保姆偷子案，叫嚣要将泡妞泡到最强王者的 PUA 男，淡定说出我有一个亿但不知道怎么花的炒币高手，从美发厅逃出的女孩，从这些关键词我们也可窥节目因技术原因下架背后的难言之隐，几乎都在朋友圈短暂的霸屏冲上过热搜。这一桩桩一件件在我们看来陌生又魔幻，如果说上一季我们能看到的是复杂经历和人性背后赖一抹温柔的底色，这一季的和陌生人说话明显目的更集中。追完热搜之后，节目被下架的前四期分别讲述了四种人，魔幻现实，人生冷暖，是我们每次看到这些热搜话题的第一反应。第一期炒币化成热搜的说法就是那些暴富的年轻人们。2009年比特币作为一种电子货币出现于网上，那时一美元可以买到1300多枚比特币，如今一枚比特币价值6590美元，相差800多万倍，而且在这九年间比特币价值波动巨大，比特币美元汇率概览，图片来源，因为财经这条曲线上的任何一处可能都是普通人命运的拐点，也暴富视频，这就是他的魔幻之处。硬看他荷包涨，硬看他两手空。在2009年国家介入控制比特币买卖时，币圈有个持有比特币价值抵得上北京一栋楼的人突然消失，在无音讯，币圈高级玩家神于2016年出一口气以单价20块卖掉手上10万多个以太币，挣了大概200多万，但没想到以太币价格一路上涨，直接涨了600倍，单价 1.2 万，算下来损失了20亿。这些数目对于韭菜子文刘科来说无疑是笔大钱，他俩一个在28天用5000块赚到20万，一个在一星期用3000块奖学金赚到近2万块，
在币圈有两种人，大佬庄家和韭菜。大佬是指在进圈前对比特币有一定了解，看过项目官方介绍，在比特币买进卖出是有一定参考和考量的玩家。神鱼算闲者曾蒙和刘科只能算韭菜，对币圈没有太专业的了解，纯粹想利用比特币投机赚钱的人。14岁就出来打工的曾文在26岁开始炒比特币，他做过酒店保安、网管、服务员、电子厂流水线员工。在掉入资金盘传销窝点的大坑之后，他确定了一点，打工很危险，又赚不到大钱的危险，赚多少才算够。曾文说1000万吧，圆方脸，微胖，双眼皮，因为牙齿不整齐，吐字幅度不大，老含着嘴说话，人有看清真相的机灵，但又没有聪明到看透的地步。关于炒比特币，他清楚都知道是高风险高收益的投机行为，但被问到白皮书技术层面，他憨憨一笑，我觉得那是技术员做的事。比特币让他28天赚了20万，离他赚够1000万的目标还太远，离他想要让老曾家出富豪的目标还太远。但如果没有比特币，他或许不能这么快就买到人生第一台洗衣机，给家里添置全身最大的55寸电视，给结婚多年的爸妈买对戒。比特币改变了他，在他看来是格局变了。陈小南反问，格局？他答，原来5块公交觉得贵，现在打车几百块都是小钱，你思想上来了肯定不会回去了。让人唏嘘的一幕出现，镜头一转，是曾文一个人去逛商场快时尚服饰店，他匆匆浏览了一遍就离开，停留在精品店挑帽子时，身边打闹的情侣让他有点不好意思，接着选东西结账。第一，微信支付10元到账，未来往哪走他方向不太清楚，但唯一确定的是要保持希望，要有正能量，因为他坚信互联网吸引力法则，爱笑的人运气都不会太差。你的正能量不会是从传销公司学来的吧？他没有感觉到冒犯，而是真诚地点头。对，看到这，也许太多人要对他评说一番，不踏实工作，总想着投机，这下爆仓了吧？置身事外，我们总能讲出太多道理。但陈小南说，在和越多陌生人交谈后，面对他们的跌宕越无话可说，没有什么准确的语言可以为我们描述出人生的况味。在这种波澜壮阔的时代背景面前，其实所谓的人生，所谓的命运，所谓的人，何其之大又何其之小。和陌生人说话第二季的预告片有这么几个字在不断跳动，离奇理解。理解不是无条件的赞同，而是尝试突破个体生命经验的局限，去抵达表象背后更深刻的真实。知人越是见天地，看得越多，就越会发现离奇里总会有常情，陌生人的故事里总会有共鸣。其实每个人都只能活一部分的人生，而你另外的人生生活在别人身上的，可以说和陌生人说话某种程度上是一档让我们更完整的节目。一个陕西小伙怎么去伊拉克当上了雇佣军，你说他不要命了，确实从小捣蛋，不爱上学，没啥技术，只能赚辛苦钱。后来跑到枪林弹雨里当快递员，不管是人还是货，在那里都叫做包货，死了有400万保险，他觉得值。可4年下来，他发现自己变了，不敢想远方的父母，一对着照片就发呆。他见过同伴脖子被急速射来的枪子而轻轻一卡，摄像坏了的水龙头喷水滋个不止，点根烟的功夫烟没了。他算过一个人从右到完全烧尽要3个多钟，终于4年后他吃了一碗最好吃的面，从伊拉克回北京，在东直门某家兰州拉面店吃的第一口，活着比400万值。黄昏恋都像电视里放的那么温情隽永，清晨小公园里老年相亲者打招呼的方式是我想撩你，一天4次比年轻人更赤裸，
更露骨，更疯狂。这是北京长蒲河公园著名的老年相亲角，每周二、周六都有很多中老年男女汇集到这交友，一天四次。那位大爷名叫胡天，化名丧偶。老胡去昌蒲河公园交朋友已经两年多，说话直爽，精气神佳，情史可观。什么湖北、湖南、北京的，好几个前任，遇见喜欢的直接表白，不啰嗦。有次老胡遇见一位眼睛周围没皱纹、皮肤细腻、樱桃小嘴、保养得很好的俏老太，一见钟情，也不管人家推脱自己有男友，开门见山焦哲男朋友，我也喜欢你，你是我喜欢的类型。结果还真被大爷拿下了，坠入爱河后跟年轻人一样，在大马路上情到深处就亲嘴儿，在电影院做羞羞的事。但也有比年轻人更细致的，这道他带了女朋友爱吃的蹄子，接他下班，陪他去做艾灸，艾灸台上这边动动艾灸痛怕烫，那边给他掖毛巾怕光着的膀子受凉。喜欢却不结婚，为这事女朋友老跟他吵，老胡天天受气，但还是不想离开他。胡天说没办法，一个人太烦，开着电视一宿一宿的开。那你就要问了，为什么不结呢？他含糊其辞了，这是这个爽快的汉子少见的表现。老胡拿出一张昌蒲河公园的年票，是老爸的，他一直留在身边，因为老爸相片上而年卡的上头有他。昌蒲河公园是以前他和老爸常去散步的地方，他和老爸是知青时认识的，他最会疼人，自己吃不饱也要给他粮食。结婚因为他对我好，好像这段感情没什么爱情可言。可事实呢，聊起老爸，老胡就是夸手艺好，体贴人。老爸走后家里乱成一团，唯独两人的结婚照好几层塑料膜精心包好，翻出来看崭新如初。聊起老爸走前那几天一副婚不吝模样的胡天抹起了泪，如今只留下了老胡一个人和他的昌蒲河公园。陈小南有次演讲所有个细节印象深刻，他说在和这么多陌生人有过交谈后，他越来越会对生活里平常的陌生人有联想。比如小区门口的大爷，他看着带孩子的老爷爷老太太会想什么，送东西的快递小哥，他给妈妈打电话的时候是什么样的。但或许这样的温和知性的态度也注定了和陌生人说话是一档红不起来的节目，他永远多了一分友谊。然后对大众情是汹涌的方向背过身去。有一种说法是一个热点只有七天的生命，然而最众生喧哗之时也是我们最听不清的时候，当热度过去，热点才以无人知晓的方式还原为了真实本身。那些我们追过的热点后来都去了哪，追着追着我们就追丢了。而和陌生人说话想做的就是为我们把热点之后的某种真相找回来。找着找着他终于把自己给弄丢了。本文图片来自网络编辑助理莫妮卡，助蕾丝电影原创，微信 ID 丢舍 TV。